咱们今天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有的公司感觉就像坐了火箭一样，一下子就实现了爆炸式增长，而绝大多数公司却好像原地踏步？这可是个价值千金的问题啊！而答案很可能就藏在他们的商业模式里。对，核心问题就是这个。到底是什么把那些能迅速扩张、占领全球市场的公司和那些意志停滞不前的公司给区分开来的？今天我们要拆解的这份研究，就是想试着破解这个密码。所以，咱们就把它当成一个调查，一起深入到这些高增长公司的内部，就看看他们到底做对了什么。为了确保我们聊的是一回事儿，咱们得先明确一下规模化企业这个词儿。你看啊，根据国际经合组织的定义，我们说的可不是那些慢慢发展的公司，而是那些持续高速增长的。他们不是在走，而是在飞奔，像邓林一样。这个数字真的非常有冲击力。你可能会觉得这些公司数量上只是少数派吧？没错，但你看，光是在2018年，他们就为整个欧盟创造了将近17%的就业岗位。所以说，他们虽然数量少，但对经济的贡献却是巨大的，是名副其实的就业创造引擎。